大家好，我是大卫，我现在是在辽宁大连，在我身后呢就是大连的周水子国际机场，在我现在待的这个位置就可以拍到飞机的降落和起飞。这个周水子国际机场呢是在大连市甘井子区，它是4亿级民用运输机场，是东北地区4大机场之一，国家1级民用国际机场。在各个城市，一般的机场呢都是在郊区，但是这个机场它是建在市里边的，而且机场四周呢有好多的居民楼，因此呢好多网友把这个机场叫做小区里边的国际机场。远处的居民楼大家看到没有？而且这些小区呢离机场跑道特别近。现在让大家看一看飞机起飞的过程。好多人呢都坐过飞机，但是不一定这么近距离的见过飞机起飞。现在飞机已经转弯，准备到起飞的跑道上。这架飞机是海南航空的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看清上面的字。我现在拍摄是用 4K 拍摄的，如果大家的手机支持 4K 的话，可以切换到 4K 的画质。但是我不确定视频传到平台以后，平台会不会把这个视频的画质给压缩，所以大家可以试一试，看看能不能看 4K 的画质。现在飞机已经转到跑道上，准备起飞了。现在又过来一架中国南方航空的，马上要起飞了。我这个位置呢还是不太理想，如果能在飞机跑道跟前拍的话，肯定效果会更好。但是这个机场四周呢都有围栏，找不到特别好的位置。看飞机降落效果还是比较好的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儿。喜欢这个视频，请大家帮忙给我点一个关注，最好帮忙转发一下，记得点赞收藏哟。我们下一个视频见，拜拜。